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的一期努马，我是零度，也是很久没有做这个福袋开箱视频了。那么今天久违的做一次这个福袋开箱吧。这个福袋呢，我是在某个 B 站UP 主那里购买的，那位老哥待在我群里也是挺久了，我看过他卖的很多福袋都还行，还是挺赚的。各位观众如果感兴趣的话呢，我会把他的名字打在评论区或者这个简介那里啊。那么这一次我买的是他一个1777的福袋，保底呢就是这个 CCL 袋。那么还是国际惯例啊，血赚的话呢帮我点个赞就好了，如果血亏的话能帮我投个币吗？谢谢各位啦。现在直接来开箱。哇，真的好激动啊！各位可以猜一下是什么 CSM 在里面啊？上来就是一个 CSM 的外包装壳。哇，好像还挺多东西的，有两个 CSM 的外包装壳。把这个丢一边。这两盒呢就 CSM 先放一边啦，先看一下这小礼物。首先呢是装洞一个小人啊，这一盒是亚吉托的这个精品吗？这一个小徽章，我拆这个精品看一下。哦，看起来还可以吧，这东西起码值个几十块钱，不错，放一面啊。接下来就是这两盒 CSM 了，看这个包装呢，我猜个大概应该是方舟计划的吧，看一下是什么。哇，真的是方舟计划。哇，这个全新的，这个雪梨子还在哦。看另一个是什么锁种，这个封起来了，我们拆一下。哦，这个，哇，这一套不就是，哇，这个是斩月和龙旋的锁种套啊，现在价值好像是980到1000块钱。然后这一个方舟计划，大概也是700-800块钱吧，小赚啊。其实拆开来看一下。哇，这个太棒了。CSM 铠武上手的质量，这个质感果然就不一样啊，这个地方还是金属的。附送的这把水果刀呢，也是一个金属小刀啊，装上去看一下，手感不错。这背扣，背扣这样子。然后它这一次附带的好像是银色的袋子啊，这个我就不拆了，大家知道就好啊。它好像还是有一个橙色的，其实我个人还是更喜欢那个橙色的。不，没关系吧，到时候再买一个第三方就行了，放好一边先啊。先给它装个电池吧，它这个 CSM 居然只要两节电池啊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开机吧，它是有两种模式的，我们用普通模式就好。哇，这个 BGM 如果按这一边呢就是效果音，按这一边呢就是台词。它更换不同的面板呢会有不同的效果音，还有台词和待机音效，这个设计其实非常的棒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拆这个锁种套装吧。哦，反了。
这一套里面呢就有五个面板还有六个锁种啊，它每一个锁种里面呢都是有单独的台词音效，我们简单的来拿这个龙旋来演示一下。打开这卷条，可以哦。哇，这个 CSM 的做工真的是好 ，DS 锁种这里的偷胶呢就被填平了。来联动一下吧，先把这个面板替换掉，按下面这个键拆掉这个面板，然后换上我们的龙旋。换上之后呢，它这个台词也是会变的。来用一下这个必杀技，它好像这个音效收录很完整啊，连这个武器的音效都收录进去了。哇，这次终于开福袋是开到一个不亏的啦。各位觉得怎么样？这个方舟计划啊，加上这个锁种套，还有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，总的来说呢还是有点小赚啊。开完这一次福袋呢，又要吃土一个月才能给大家带来下一个 CSM 福袋开箱了。但是说实话，这一次我赚了，我是挺开心的，希望下次也是这样吧，不要再开以前那种超级血亏福袋了。那么好的，这里是灵动魔丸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麻烦点赞，谢谢啊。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